大家好，我是竹慧，欢迎大家来到我的中文自学频道。感谢你们在众多优秀的频道中选择和我一起学习中文。今天我们来聊一个话题，到底要学多久才能像母语者一样说中文？我想这是很多学中文的朋友都有的疑问，也是大家共同的目标。大家都希望能说一口流利的中文，自然顺畅地回答问题。我们通常带着一个美好的梦想开始，我想一开口就能说中文，不需要休息换气，脑子里不需要翻译，开口就像呼吸一样自然。听起来很棒吧？但残酷的事实是，并非每个人都能做到。你学了几百个生词，但见到中国人30秒后，一切都消失得无影无踪。你卡住了，艰难地拼凑字句，最后只能蹦出一句“你好”。那么，到底需要多久才能达到那个水平？为什么你付出了很多努力，却依然不能开口就说？这个视频将通过以下4个核心要素为你揭秘这个过程。1. 那些会说话的数字。首先，我们要诚实一点，对于像中文这种属于超难类别的语言，想要精通是没有捷径的。根据美国外交学院 FSI 的数据，2200小时里程碑，这是达到接近自动反射所需的时长。也就是说，当别人问你，你能马上回答，不需要在心里默译或者停下来找词。5000小时里程碑，如果你想走得更远，达到像受过教育的母语者那样的水平，你需要这个数字。那时候你不再是学中文的人，而是用中文来学习、工作和思考。语言此时已成为你血肉的一部分。让我们算一笔账。如果你每天学1小时，你需要6年才能达到第1个里程碑。如果你高强度学习，每天4小时，大概需要1年半。学外语是坚持的积累，它是一场马拉松，不是短跑。2. 什么是像母语者一样说？很多人误以为像母语者一样说，就是必须懂所有很难的词汇，或者发音像电视播音员一样标准，不完全是这样。像母语者一样说，是触及到了语言的灵魂，那就是你具备思维和反应能力。母语者不会在脑子里翻找词汇，他们本能地蹦出句子，听的时候他们马上就懂意思，不需要分析语法。所谓的开口即说，无需思考，正是因为大脑已经把中文变成了自动反射。这就像你刷牙、开门或拿筷子吃饭一样，你有没有停下来思考过，拿牙刷的角度是多少度，或者转门把手要往哪个方向？没有，你的身体自动知道该做什么，这就是潜意识的习惯。所以，核心的关键在这里，重复，不停地重复，持续的重复。只有高强度的重复，才能把知识从短期记忆推入潜意识，从而变成自动化。我们最大的错误就是不愿意重复足够多次，却期望自己能达到自动化的水平。3. 为什么你很努力，却依然失败？你能达到什么水平，不只靠天赋，而是靠你愿意投入多少高质量的时间。很多朋友疑惑，我花了很多时间，学得很认真，天天都学，为什么我还是不能自动说中文？如果你正处于这种情况，请反思一下自己是否处于以下状态：用太多母语。虽然你在学中文，但你的周围环境和思维方式仍然是外国人的，导致你习惯使用本国语言。你说的母语太多了，而没有让自己沉浸在中文环境中，坐穿板凳式的被动学习。你很努力背单词、语法、练读、练听，但却因为怕错而不敢说。
你理论很强，但实战瘫痪；懂但不用，你止步于知道词义，从未真正用这个词来解决沟通中的具体问题。流程错误，听中文翻译成母语，用母语思考答案，反译回中文说，这个过程太繁琐，太耗时了。当你正忙着翻译时，话题早就过了。导致你背熟了单词，却依然哑口无言的原因，是大脑的处理机制错了。所以，即使你花了很多时间，很可能那是低质量的时间，因为方法错了。想像母语者一样说，你需要听中文，理解并用中文回答。4. 解决方案，全方位的三脚架战术。为了打破障碍并缩短那2200小时的路程，你需要按以下模式改变学习方法。支柱1：安排优先级，优化时间。别试图学你看到的所有词，请应用80:20法则即帕累托法则。20百分比的核心词汇构成了80百分比的日常交流内容。专注于高频核心词汇和与你的生活直接相关的词汇，职业、爱好，这能帮大脑不被那些不常用的死词累垮，从而集中精力掌握最重要的词，让你在短时间内就能立即沟通。支柱2：刻入记忆，高质量输入。死记硬背单词表是遗忘最快的方法。请通过语境和可理解输入 comprehensible input 来学习。就像我最近刚出的播客里分享的关于可理解输入的理论，通过听读那些你能理解大概80百分比的内容来进行输入是极其重要的。当你看到一个词在不同情境，电影里、书里中连续出现，大脑会自动比只看一张无灵魂的单词卡记得更深。请听并模仿母语者的反应速度，别只为了懂意思而听，要听节奏，听他们如何停顿以及放入句中的情感。支柱3：运用，这是从理解转变为反射的最重要一步。直接思维，看到桌子，逼大脑马上蹦出桌子这个音。不要让母语先出现在脑海里，要学会建立中文的条件反射。指引自语，看周围并用中文描述一切。试着用每个新学的词造5个不同的句子，或者每天选一个话题，公园、公司、超市，并谈论它。请用中文描述周围的一切。30分钟沉浸中文法则，每天拿出至少30分钟绝对自律的时间，在这30分钟里，你只听、说、叹和用中文思考，绝对禁止翻译成母语，让大脑在那个100%中文的环境里挣扎，并自己想办法周旋。渐渐的，默译机制会被消除。了解以上困难，我发现光靠被动听是不足以让大家达到自动化境界的。正因如此，接下来这段时间，除了大家熟悉的练听力播客，我会推出通过影子跟读法和反应训练的听说视频系列。不过，练习反应最好的方法还是直接对话。如果现在你身边没有人陪你练习，那我有一个建议，就是试试最近我经常用的一个完全免费的应用，它的名字叫豆包，是中国很火的一个 AI 助手。只是如果你在国外，下载它可能需要换区，所以我用的是它的国际版。大家可以在应用商店或者 Google Play 搜索 Dola， 下载登录后点击通话按钮，就可以开始练口语了。但是据我所知，这个软件目前只在部分地区上架，所以如果你在商店里搜不到，可能是因为你所在的地区还不能下载。以后如果有其他好用又免费的练口语应用，
我会再推荐给大家的。征服自动化的旅程需要不懈的重复，让我们一起坚持吧。谢谢大家跟我一起练听力，我们下期再见。大家记得订阅频道，一起和我学习中文吧。